你醒了？是急性阑尾炎，我怕那边的医生看不好，所以带你回了上海。难怪那么痛。为了急性阑尾炎回上海，太小题大做了吧？这个病说大也不大，说小也不小。既然已经回来了，我们就不说这个了，我们就好好养病。渴不渴？我刚刚给你倒了温水。我想坐起来。好，来。你离我近点，大声说话累。我做了一个梦，梦到我上辈子死后没喝孟婆汤。那老婆婆放过你了？嗯，可能因为我没做过坏事。那就是因为我做了太多的坏事，所以老婆婆逼我喝了孟婆汤。嗯，你特别好。我特别好。嗯，你知道我以前什么样？对啊，我上辈子认识你。你怎么不反驳我呀？我不想反驳，这种假设也没什么不好。等我年纪大了，我也学牛顿那样转头神学。因为我啊？因为你。那我罪过可大了。怎么样，是不是饿了？嗯，我去给你做点吃的。嗯。